十分钟，啊，郭靖华议员，请。谭社主席，罗市长哈，这个、李秘书长，那个起副的哈，咱家的主管，那个。那上面的声音给大一点。相关咱家议会的同仁哈，大家早安，大家好哈。首先哦，我要来请问咱民政局长哈，陈宗彦陈局长哈。对着这个人力哈的调整哈，外口哈里长的意见哈真侪啦哈，本色的哈是希望讲哈，咱市政府这边家哈爱从宽去认定啦哈，比如话咧讲啦哈，伫这个西岗区哈，这个复兴里哈，伊是涵盖着三门溪围界。溪南啊，甲溪北吼，伊这个边啊嘞吼，是咱这个新竹工业区吼，这个未来的发展嘞吼，空间足大吼。恁即马甲因的认定嘞吼，是认定伫这个第三款吼，这个、交通便利吼，人口分散吼，爱600户甲1500户吼。你若像这个标准啦吼。因嘛袂当来达到你即个第三款吼的标准啦，所以因得爱去利合利啦吼，这利合含利的合并啦吼，这事关我那太大啦吼，是毋是讲伫即个人口分散伫即个部分，咱是毋是会当去从宽认定？佮另外伫一部分呢吼，就是伫咱的即个西岗区吼，即个金沙里吼。伊即嘛是即个农生再生吼条例诶计划，但是伊人口数无够，伊诶面积吼非常诶大。连讲伊即啊拿来农生再生条例诶时阵推动吼，有可能咧吼，伊即个里连讲啊诶范围吼诶户数会有够侪。你若伊恁即嘛伊合并诶条件，因遮即两里拢无够迄个条件，必须爱得爱含里合里。你像这个部分啊，是不是局长？你敢能讲一下，这个部分是不是会当做一个从宽的认定？议员所提起西港两个例啦，吼，这就个案来讲，我换做一个另外一个通案的标准来回应和咱议员啦，吼。就讲虽然咱是100年通过的这个例甲人的这个征兵的这个条件内底，例有4种标准。人有3种标准，拄则议员所提起有2种问题啦吼。第一类是理解的部分，因为大自然的这个改变，吼，譬如讲你拄则提起的西岗区复兴里的这个问题，伊是专门可以改改做两边嘛吼。对。所以伊这种的问题，阮会直接本来底做理解调整的时阵，做一本来做处理来解决地方的这个问题吼，这是第一种。第二种是拄只议员，你拄只提起的是，伊可能有伊未来有预期伊未来这个所在有发展性，所以这个我买个拿做，虽然伊真可能无符合某一种的标准内底，但是伊预期伊这个所在这个这个里伊未来这个发展有可能以真紧的速度在这个里内底伊会去达到。所以咱咪保留这个空间自进来对，所以都只你议员所提起的这两项，拢会是基本来对拿入去做考量。利跟利吼，这人跟人吼合并吼，本身是无意见啦吼，因为咱先给啦吼，先爱做一个调整啦。但是吼，一寡较特殊的情形吼，我希望讲局长您会当从宽来认定。感谢。感谢郭议员一直对李林的政变的这个支持啦，吼，嘛你嘛提出真侪意见给阮，所以郭议员我嘛借这个机会回应吼，讲咱李林的这个政变的这个条例，咱办法其实是100年个通过，有例有4种标准，人有3种标准啦吼，在这边的作业内底，咱嘛是提前。甲咱各区公所做完整的这个教育训练，即年嘛即收集这个资料、甲咨询的这个阶段啦吼，所以各界提供的意见，其实拢会纳入去即边做
啊，因征兵的时阵，因会去做参考，充分的沟通啦，吼，啊，尊重地方的意见啦，吼，啊，那是地方的提出的，啊，但是咱这个目标啦，吼，甲这个计划一定是，咱会当尽量来改纳入啦，吼，安尼好唔好？好，感谢。来，迄个咱请问迄个水利局长吼，水局长，伫这个海尾。海尾寮吼，整治吼，这个工程吼，四标已经完成了嘛吼，啊，即嘛其中吼一标，咱有重新发包嘛，是啊，重新发包嘞吼，伊这个开工的日子嘞吼是3月29嘛，啊，预计这个工期吼120日嘛吼，对，啊，咱大家知影，即嘛雨期吼已经将近要来临啦吼，本身我那边了解一下。即嘛，即个进度到底诶，即到虾米款情形，是毋是有会去影响到啊？以后即两个月来吼，诶，雨期吼，啊，诶，一寡即排水诶阻碍未？啊，甲以着这节报告啦吼，即件吼，阮着足重视着，计一定爱挂起来。所以吼，目前就是讲吼，伊伫水下即部分吼，已经拢挂起来。近迄个右岸的迄个管道吼，要做加3.15吼，嘛已经拢挂起来。啊，剩迄个左岸这部分哦，搁咧挂，所以这部分哦，包厢这部分有配合吼，有赶紧来迄个赶工啦。我是希望讲伫啊，即个啊，应该是6月底吼，会当甲两边的迄个管道拢做加咱的治理高层。6月底。啊，那个一个月尔嘛，吼，个一个月尔嘛。安尼，这个得拜托局长啦，吼，因为这个治水的工课，吼，市长原来真费心，吼，啊，做到今嘛嘞，吼，已经有一个成果伫遐哩啦。咱无希望讲这个海尾寮，吼，这个排水，吼，伫指标还未完成的时阵，吼，去影响到整个，吼，啊，海尾跟海电路这一带甲溪心寮，这个中央家这个排水的阻碍。吼，安尼就无采工过去市场的热点嘛，吼。是。所以伫这个部分哦，我本身要求你尽量甲这个包厢要求，明个日的时阵哦，一定要较紧来甲制作完成起来，安尼好唔好？好。吼，啊来其他吼，即马武器完啊，这个差不多要来临啊。安尼咱所有咱大台南，这个该人去注意，该人去疏浚的，该人去采莫大的。啊，该因一寡预备的动作，咱即马做好未？啊，该以这些报告啦吼，阮的防汛的编组吼，长的已经启动专兵来巡视，就是包括就是讲啊，头拄啊以这就关心的咱的水路，敢有迄个阻碍？吼，咱的移动式抽水机、抽水站、水门全部拢巡视，啊，还有迄个自容池，马上预先要降低伊的水位。这部分哦，咱长得开始全面的巡视，啊，目前的回报是讲雨期要到啊，恁这个的一挂这个雨洪这个引水的部分，诶，技术已经正式启动啊，对啦。应该是讲迄个进前的有启动，长个这几个全面的巡视，啊，目前是回报是状况是。算讲正常，较谨慎的吼，市场伫即个饮水的部分费遮侪心力吼，咱无希望讲吼，恁水利局吼有淡薄仔疏忽吼，啊去影响到过去市场拍拼遮即个成果，安尼好唔好？这个交易局陈局长，哎，议员好，哎，好，迄个咱。到阮啊中卫区吼，内底即个文中甲文社啦吼，那以我眼先前的资料，那无唔对啦吼。伫即个4月7日嘛吼，咱已经有即个召开。基本设计。基本设计迄个审查。基本设计第三遍的审查嘛吼，先期规划嘛吼。是。啊，即伊个报告书。有小算通过无？即马目前吼，啊，伊个建筑师一边啊，个咧整理啦，吼。啊，阮按算讲，迄个6月底7月初的时阵，会阁审查一遍安尼。6月底到7月初的时阵，会做期末报告。期末报告，安尼恁的期末报告伫即7月底这边进行，
七月底才起，七恁是预定七月初五要收到期末报告嘛？对对对。啊，这个推动的情形应该会顺利嘛？欸，目前来讲是拢有迄个按照咱进前规划迄个时间呐吼来进行啊。哦，按照过去的规划时间来进行的对啦吼。是。安尼，咱的预计啦吼，就是我那设想伫个1807年甲1808年，预计工程要来发包嘛吼。啊，验收诶，即、个迄个时阵就是1809年，吼、哦，要来验收啊，甲完成完工是、哦、是。这个进度安尼，咱是成算说教育局这边遮拢有照预定哦，诶，迄个脚步咧行嘛吼。是是，嘿，拢有按照原来规划。将吼，迄、那个市长，我建议吼，这个吼，恁应该做一个改善啦吼、嗯。本色啊，伫遮工作这边啦，但是讲咱国小吼有18班嘛，啊，咱国中有24班嘛，但是咱的幼儿园咧打2班尔，啊，地方吼对这个意。地方对这个部分、哦、有足大的意见，啊，伊嘛定定吼，这个甲本色吼反映，啊，我伫议事厅嘛有讲过了遍，啊，恁呢计划还阁维持伫2班呢，这个部分敢袂当做一个改进？即嘛少子化嘛，啊，少子化的过程就是大家经济歹，唔敢生囡仔嘛，啊，唔敢生囡仔的过程，对这个幼稚园吼的教育吼、哦，事实吼、哦，完啊，和这个家庭吼、哦。有当时啊负担无那真大嘛，啊所以咱社会拢希望讲吼，伫这个啊这讲、個、诶幼稚园哦，是毋是讲吼会当加设啊？伫这个部分，咱教育局敢有考虑讲，伫这个2班的时阵，有要来加增加到几班无？家己原报告者吼，就是讲目前咱嘛是规划2班呐吼，啊伊个空间的规划上会使先改伊算讲先量起來。安尼吼，啊，到时咱来看招生的情形，吼、哦，再来迄个进一步来评估安尼。招生的情形，就是讲到时呐，准则有10班来报名的时阵，咱往哪会当开到10班就对了。哦，无啦，无好多讲，一时啊开到较侪班呐，吼、哦。因为咱嘛、啊、是一个区域上限，哎、啊，咱这幼儿园其实嘛有一个区域的平衡的情形啊，吼、嗯哦，因为这你若讲北京拢。你都囡仔无遐济，啊，拢集中来遮，咱遮一直增班嘛，是会影响着边仔的即个学校嘛。啊，咱、哦、所以咱来整体带来，咱幼稚园伊的即个要入学，伊嘛是有一个即个限定啊，是差不多周遭校的规律啊，即有一个限定啊。因为幼儿园是无学区的即个限定啦、啊，好、哦，幼儿园是拢完全无学区的即个范围啊，好、哦，所以嘿，拢会使跨区啊。嘿，当跨区。对对，伊甲咱迄个国中小无共，嘿，咱国中小是拢一定爱有学区嘛，吼、哦，嘿，啊，迄个幼稚园无。哦，嘿，安尼，本社来建议啦，上个少嘛爱设头5班啦，吼、哦，好唔好？哦，这温带来迄、那个。尽量这朝这个目标来迈进啦，哦，好不好？这部分温过来迄个整体来评估，吼、哦，谢谢。来，啊，这个，好来。市长，陈市长，这个咱呢，这个英文哈，英文这个比这个初试哈，啊个复试哈，啊个这诶笔试、口试啊个教试哈，咱三款哈。伊增加的分数吼，对过去啦吼，诶1.5，即嘛增加到14吼，1.7的吼。啊，对着这个一寡职业学校啦吼，伫一寡职业学校诶话来讲啦吼，即职业科目啦吼，你比如讲迄个音乐吼，音乐啊个。美术吼，甲体育啊吼，这三个部分吼，这三个部分，你这个英文哦，诶分数吼，调节悬吼，你这专科的老师吼，要例外吼，那无英文程度足好的人哦，要录取率吼，应该是有够低啦。
你讲过去的往例来看啦，吼，过去的往例来看，过去的往例吼，可能就是讲咱啊，你阿奶啊，伊教师跟教师吼，伊的评比啦，吼，伊的评比，伊的分数的差额吼，有可能拢差零点几、零点几，吼，还是差几分尔。你即马目前呢吼，你甲用这个过去啦吼，诶，一点五，即马加加。这14.7的时阵啦吼，我讲吼，那无到英文程度吼，诶，体育老师甲英文老师吼，因绝对无法度人去入来咱台南市从事这个音乐啊、甲美术啊、甲体育的教育啦吼。啊，这个人吼，这个人会流失去。啊，流来的人英文程度足好问题，但是吼，伊对着体育啦吼，无一定有遐专业啊。伊这个部分是毋是讲有当时啊，咱教育局这边只爱做一个较全面的授课？全面的授课就是讲，你若该是伫英语的部分吼，该去推动英语的部分，当然咱去加重伊迄个录取的分数吼。我是感觉讲是一个合理啦吼，但是你伫体育的部分啦吼，伊。注重的是安那，你安那，伊的技术，吼，啊，这个伊的迄个专业的物件，这含语言无虾米款关系嘛，含语言无虾米款关系嘛。虽然咱台南市政府即马咧推动第二官方语言吼，我感觉可能吼有迄个矫正吼过度吼，迄款情形吼发生啦。是毋是伫这个部分哦？咱教育局是毋是爱做一个较大的检讨？咱和局长讲一下。好，谢谢郭议员哦，对我们推动二官语的这个重视啊，哈。诶，我先甲迄个议长吼先说明一下，讲咱即届吼伫个初试的这个部分呢，咱是有伫个迄个语文类科增加吼，即个20题的英文，这是无唔对。但是呢，同时我们为了兼顾他的专业能力。所以呢，阮伫咧初试的时阵呢，嘛有增加，吼，伊迄个伊迄科，比如讲体育、音乐、美术，吼，因即科因家己的迄个专业的迄个科目的考试，意思就是讲，咱第一阶段内底，伊得爱兼具啊，吼，伊的专业能力比伊的英文能力其实更加重要嘛，因为咱的题数来讲，专业科目的。60题，哈，咱英文20题，安尼，哈，所以第一阶段先筛选的就是安尼。啊，礼拜第二阶段了后呢，哈，咱就是这三科的老师，伊有个增加这个试教的时阵，哈，伊有增加这个英文试教。这英文试教的部分是零分跟三分呐，哈，其实迄个分数的迄个差距其实无讲真济，而且呢，因为咱过去的咱复试的时阵，复试甲口试占10%，总成绩的30%嘛，所以他还要乘以30%。好，另外就是说，这些科目的老师，伊是家己甲家己比，所谓家己甲家己比，就是讲音乐甲音乐的老师比，美术甲美术比，体育甲体育比。好，啊，像我们体育科目呢，他都还有限定说，你要体育相关科系、音乐相关科系、美术相关科系，伊才会使来。科技的类科，伊唔是讲别人买塞来盖抢啊那样，所以我们是兼具专业跟这个，就是说在有专业能力的情况之下，我们也希望他的英语能力是 OK 的。局长，我来讲哦，你咧讲本身了解哦，咱最近啦吼，其他的县市啦吼，他们的音乐老师、看美术老师、看体育老师吼，因是拢伫初试的时阵吼，因有纳入伫英文吼，即个下科系来对应啦。因伫初试的时阵，因有纳入。啊，伫初试的部分纳入的时阵，迄就是一个公平机制嘛。我即卖咧讲的，就是讲，咱台湾市政府咧推动第二官方语言，这是好，吼，未来是大家爱去进步，这是好。但是安那哩样呐，并唔是讲体育咁。跟迄个音乐、跟美术的时阵，诶，学生吼，诶，老师拢一窍吼，英文拢唔免去捌吼，迄唔是迄款的认定啊。因为咱初试伊就是有一个英文吼，诶积分底下哩嘛。啊，咱即马等于安那哩嘛，矫枉过度啦。咱即马已经矫枉到起来到
十四点点七啦。啊，这十四点七的时阵啦吼，咱过去啦吼，咧这个迄、那个安那哩样呐，咱这教师咧评比的时阵就对啦吼，有可能是拢差零点几吼，还是差几分尔。你一群升起来到这個。十倍的时阵就对啦，即我来讲啦吼，体育能力作歹，但是伊肯英文科系较好的时阵就对啦，伊绝对会当伊录取，啊录取就对啦吼，连讲啊，迄个体育的技能的时阵吼，较好的老师咱跟袂到嘛吼，啊你若讲伫官方语言的时阵啦吼，你若讲伫教育的时阵，即当然。这个咱当然爱去推动啦，吼、哦、吼，这是实际的资料，这也毋是伫遮本色我别讲啦，吼、哦，啊本色伫遮提出来讲，就是讲吼，希望咱市政府吼，咱教育局吼，重新吼来检讨这个问题，吼、哦、真正啊，这个专业的老师会当留伫咱台南市服务，感谢，是啊。好，谢谢郭议员啊，其实咱是有真正重视伊的专业啦，嘿，谢谢。这个环保局，这个局长，议员我在，哎，我在。这个，咱这个秀团病院哦，秀团病院伫这个城西哈，这个到这个废弃物哈，诶部分哦，咱即马地检署已经这前者啊嘛吼，已经终结了嘛吼。啊！伊即马预定了吼，伊爱清理诶废弃物有12万吨嘛吼。诶，啊，即马来5月2日，伊头一批要清500吨，这个500吨，这5月7日刚好开始清啊。诶，伊即马目前检验结果是一般水啊废弃物嘛吼。嘿。啊，所以伊即马开始咧筹筹备，啊，因为即几工落雨。阮本来是打算应该是爱伫五月六号开始清啦哈。5月6号开始清，就是陈如向议员报告的，他提出来的计划书是这样。那、啊前置作业都做完了，包括地检署也派人现勘了。嗯。哦，啊，伊要起的所在，阮也有去看过啊。嗯。哦，啊，即马就是要更加好天的，啊，就开始要请。开始要请。啊，这个清运是到上爱去负起责任，是厂商还是地主？即马目前拢是厂商。哦，目前都是生产者，生产者。啊，甲行为人。行为人，生产者跟行为人，伊敢有能力能够清起遮的？啊，目前这三间，有两间拢承诺要清，啊，嘛有交保证金来缴的。哦，有交保证金来缴，啊，咱预计啦吼，预计偌久会当把这12万吨的废弃物清掉？家己完报告，因为伊有一大部分是牵涉到有一个行为人哈，嗯，就是一间公司，因为伊会被起诉，嗯，哦，啊被起诉，伊即马伊，阮甲伊协调的态度哈，唔是协调啦哈，阮是要求伊要改善，但是刑事优先为原则嘛，嗯，哦，啊所以伊是。伊即马态度是讲啊，无判了，伊来再来处理啦。好、哦、啊，但是这因为有两间已经继续要清啊，啊，所以迄个场所有哪有限制啦？所以这两间先要清。您预计偌久会让家只12万吨的废弃物清掉？哦，我当然希望是愈紧愈好啦，吼、哦，希望是大概差不多一冬的时间啦，是安那，因为这要看判决嘛，吼、哦嗯，啊，要求伊改善了，啊，伊就会随来清。当然，伊这个。中途这个所在，伊拢会使主动来清啦。嗯，哦，要判决进程，会使主动来清啦。安尼，本席来建议啦，吼、啊，因为这个地方哦，一直反映讲会当较紧，把这个12万吨的废气要清掉啦。是，唔免阁污染对别里去。当然，哦，免阁污染对别里去。啊，长期到尾手啦，吼，这个厂商。那无分去清理的责任的时阵，最后唔爱秀团病院去负责嘛吼。哦，地主嘛有承诺、哦。地主到最后，他也有承诺，完了去负责就对了。哎、哦，他在地检单位也有承诺，他会做最后的收尾。好，啊，再来另外一件就是这个，那呢特事哈。咱特殊哈，城西哈，湿地哈，景观区家哈，还是加金嘛哈，有去采样哈，有
这有这个二十六八十十二十四，有采样吼，十四个点吼。啊，这十四个点的中间吼，在这个特殊内底里吼，这有九个点吼，伊内底吼有含带带奥辛，含这个汞，这个带奥辛含汞吼。啊，尤其咧吼，这个带奥辛吼，伊的这个能量咧吼，已经是超标啊吼。啊，伫《中华日报》咧吼，《中华日报》伫这个五月十八吼有报道吼，因台江国家公园吼，跟台南大学吼，跟1905年吼，保育研究吼成果发表会吼，伫城西吼。这个焚化炉的西侧大概一公里特殊哈，城西哈，这个景观区哈，伊采样哈，这个、十二点哈，十二点就是伫这个特殊这个景观区内底哈，遮拢安那里安那，拢已经是超标啊。我即马是讲吼，要甲局长咱了解一下。第五月十八，这个代志已经见报纸啊嘛。是。但是吼，本色的吼，无听到咱环保局吼有对外吼安那去反映啦吼。当然嘞吼，因是用快筛的方式嘛吼。啊，快筛的方式的时阵，伫咱官方咱嘛连讲这快筛啦吼，是会当做一个参考尔，袂当做依据嘛。但是本色会当甲你讲，就是讲过去啦吼。伫黄教授因嘞吼，伫这个咱这个秀团病院家这边家，伫第一时间分析嘞吼，伫这个艺术厅甲你接顺的时阵吼，你嘛是讲用迄个快筛吼，袂当去做标准嘛。但是即马地检署这个已经起诉，这个伫环保局也好，环保署也好吼，已经拢是证明讲安那哩安那，这内底有是含量。一寡有毒废弃物嘛吼，这已经是一个属性啦。但是本身安尼讲的是讲安那，你敢知啊？今仔日伊快筛伊的情形安那，应该咱环保局伫第一时间的时阵，应该咱来对外去讲清楚。咱嘛爱有一个动作，就是针对因遐个点吼，因认为讲这带奥辛已经超标，咱嘛是爱启动咱环保局的机制嘛吼。戒烟吼，那、有这个超标的时阵，咱嘛是爱去拟定这个整治计划出来嘛吼。这个污染源是到底是对秀团病院这边遮流溢出去的吼，是讲对中石化这边遮流溢出来一个，咱嘛是爱一个究根到底嘛吼。咱嘛袂当讲我家藏伫遐人不闻不问嘛吼。地方咧吼嘛感觉奇怪啊。消费者咧嘛，感觉讲这边的鱼啊是到底会当吃啊，袂当吃嘛，有当时啊有一个疑虑啦。所以本色咧吼，伫只我那甲咱局长吼做一个提起啦。是毋是讲咱局长对这个代志有啥物款看法？我那听咱局长讲一个话啦。好，是感谢议员的关心啦吼。咱迄边报纸看出来，毋是环保局无动作啦吼，环保局就随马上。去做一寡了解，哈啊！我的了解是讲，因为迄是咱台江国家公园的一个甲台南大学合作的研究报告，咱上第一个动作就是爱做伊这个数字安那出来嘛，所以快筛唔是讲拢无价值啦吼，我唔是这个意思，我是讲快筛是一种参考的价值，但是当然要依照行政处置的哈，行政依法办理，事实上我们已经。请我们也要求，因为那个地方是属于国家公园管理处管辖的单位，所以我们请台江国家公园希望两个月之内，那边超标的那几个点，它所谓超标，我也跟议员报告，它是超过我们的下限值，没有超过我们的上限值。那下限值超过上限值是加强监测，法规的标准是安内啦。所以这部分我拢一直咧一步开始咧做。我的请台江国家公园讲，更贵点嘛，咱来用标准方法来做，哦，那唔通
咱唔通做甲遐济工过了，结果发现讲啊，这个字做起来无准。我讲嘛，局长是这个工过是安尼啦，这个工过人已经有做一个快筛的筛检数据也出来了嘛。好啊，当然咱环保局也好，咱环保署也好，人做的是互咱做一个参考尔嘛，嘛是爱咱官方做的为标准嘛，你别当别人做为标准，嘛是爱咱做的为标准嘛。我即马咧讲。第一时间就是讲报纸已经报案的时阵，咱应该家己要有动作。啊，咱的动作就是安那哩安那啊，就是讲这个快筛是做一个参考性。哦，了解了解。环保局这边者，阮已经有支持咧采样咧做这个工作。阮差不多预定一个月还是两个月的时阵，这个事务阮会甲大众、甲社会讲清楚吼。应该你是爱去第一时间来去做安尼啦。你第一时间无做安尼时阵，你产生社会啊，大家议论纷纷吼。其实吼，这对环保局吼，实在讲是完了有损害啦。啊，搁一点吼，那遮做料的时阵确定吼，因快筛做无唔对，迄个污染源有相对的责任，恁一定要去厘清到底吼是中石化这边遮。啊，是到底是秀团家，啊，是到底是边啊家，一个有虾米款污染源？吼、哦，这您来一边调查清楚，啊，甲咱社会讲清楚，吼、哦，安尼较袂让咱社会议论纷纷，安尼好唔好？是，会使咧。嘿，我咧要求甲台江国家公园做伙啦，因为伊阮啊国家机关嘛，吼、哦，所以这部分，啊、我讲啦，伫国家机关唔是国家机关吼，迄技术啦。在咱台南市啦，咱台南市有自治啦，吼、哦！你迄个中央 的你中央管辖的物件、哦，但是伫咱台南市，对咱台南市有造成威胁的时阵，咱台南市政府有责任，然后去了解啊，然后去关心嘛、啊，啊，去处理啊，哎，我来抽样做，我来抽样做，好，谢谢，好，哎，那个市长，喊谁啊？哎，那个桂圆，哎，老张，好，这市长。是辛苦啦吼，咱这回前瞻计划吼，咱核定吼的金额869亿吼，啊，本身我那边了解讲吼，咱前瞻计划吼，咱中央政府不是全额补助嘛吼，咱地方爱有一个配合款嘛，啊，咱配合款吼，咱这配合款金额爱偌济？金额哟，金额爱看多一项，吼，比如讲，拢总就是讲这869亿的，差不多爱300亿左右，他300亿左右啊。我那要请问市长吼，咱这300亿的钱，咱是要对举债来，还是你平素时啊有欠一寡钱啊？台南市哦，一寡中位，咱有一寡收入，是。咱遮的钱差不多会当对倒来，是不是？我的任内啦吼，拢共有进行15项土地通盘检讨，有的是中位，有的是扩大征收，吼，比如讲较大件的像引空炮号迁徙去关庙，也是讲你头拄啊即阵的高分啊中位，吼，大概这十几个土地通盘检讨会当替台南市政府增加200至300亿新台币的收入啦。安尼简单讲，就是讲咱即卖前瞻计划的配合款，就是讲平素时啊，市长伫遮个定位啊，遮个即经费节省来，啊会当来配合遮个即前瞻计划的经费安尼，啊所以配合款无问题，啊佫唔免去动着咱670亿的举债，袂去动着，袂去动着遐举债，吼。啊，那有那小看呢？那有那小看呢？啊，咱管区合并啦吼，知呀？咱管区合并，伊这举债是不是1000+6亿？1007亿，七个月六亿啊？咱管区70亿，管区合并啦，金额是不是1000+6亿？1007亿啦，1007亿嘛吼。啊，咱即马即，咱即马的总举债是868亿嘛吼，是。所以市场临来即六档，咱行139亿嘛吼。嗯，这是目前是安尼啦，目前是安尼嘛吼。
所以咧吼，这知啊，你请坐吼，市长，认真做代志吼，啊，这个替台南市吼把关吼，每一条有算吼，啊，每一个人吼，这你做了真好，啊，我相信咧吼。这数字吼会讲话吼，啊，本色伫遮即顺咱台南市的人拢伫遮看，哈，市长你的用心啊，甲你的拍拼，吼、我相信台南市人拢看会到吼，啊，无咱的民调袂当安尼吼，啊，安南区咧吼，为咱讲，嗯，这个安南区无建设吼，这是来讲是对市长无公平啦吼、简单讲讲，伫安南区啦吼，所有的建设啦吼，280亿，吼、这286亿，这伫安南区的建设，哦，无论伫三门溪桥的兴建也好，二顶七号的兴建也好，啊，棒球场的兴建也好，大大细细安尼啦，吼、286亿，吼、所以咧，吼、这是安尼六年来安尼认真拍拼落来的一个结果，吼、啊，安南区遮大，吼、有当时啊，你讲一个时间就对啦吼，要发展到讲对这农业区的时阵，发展到规个拢成都市，迄无可能嘛吼。啊，所以咧吼，咱的建设者吼，咱有甲乡亲讲，所以一寡人无了解，伊就会当知影讲讲，市长唔是无拍拼，市长伫安南区吼的建设经费是286亿安尼吼。啊，一向市长嘛是拢尊重体制。哦，你比如讲讲，即回伫即个啊，咱的即个新的市政中心，咱嘛是开放全民吼参与嘛吼、开放全民参与的时阵吼，感觉讲来伫倒一只较好，啊，互即个评审咧吼，即、这个制度吼会当较那尊重专业安尼。你比如讲讲都市计划的话来讲，你嘛是爱尊重者。都是各位的委员的意见啦。你比如讲，十二个委员来开会的时阵，十二个委员就感觉讲，即块爱做即个迄个主题区较好。你市长，你做主席，你嘛袂当讲即块做商业区啊，这是尊重制度嘛。你搁可比讲安那，你安那？你讲可比讲即个地价评议委员会的时阵，吼，伊若讲即个地价评议起来的时阵就对啦吼，这爱10万。你市长，你嘛袂当讲啊，这8万啊，吼、啊，这回的地价税嘛是相像啊。专业的人拢是评估讲啊，这爱调偌济，这爱调偌济。当然，咱身为市长的人，咱嘛袂当讲啊，爱调偌济。所以，这市府有一个体制，吼、啊，咱大家拢是尊重体制，个我嘛是尊重体制。所以咧，吼、这点吼、咱台南市民一定爱去了解，吼、哦，所以讲是尊重体制来处理代志，安尼。哦，真感谢郭议员吼、替我讲公道话啦吼、那特别是我要感谢郭议员，伫咱头拄我讲的安南区将近300亿的重大建设内底，其实这是咱大家共同拍拼的结果。哦，郭议员你嘛争取足济，啊，咱台南市的立法委员吼嘛、用心足济，哦，啊，大家安尼共同争取。啊、所以现主席安南区嘛，已经成做咱台南市第二大行政区。那以伊的面积啦，吼，未来人口继续增加，应该是无问题。咱会当伫个遮加大胆，甲安南区的乡亲讲，安南区会继续阁发展落去。那第二点呢，咱所有任何的建设，咱即几年来并毋是讲去借钱啊来做，咱是安怎做？咱是算。用零基预算，该用则用，该省则省。县市合并前，台南县加台南市加30亿的乡镇，预算拢共800几亿。但是咱第一年编预算，实际上咱台南市政府编的才700几尔，就是甲浪费无效益的，差不多将近80-90亿，甲去除掉的。所以咱片面过去，县市合并前，台南县台南市一年差不多拢几落10亿的举债在增加。啊，咱国家吼有需要做的，比如讲100项，咱个排优先顺序，应该爱做的吼，比如咱先做前50项，安尼钱吼，才有法度有限的钱来提来做重大建设，提来做治水吼，包括你关心的这六地寮，即摆蔡英文总统嘛已经拢答应啊，嘛拢核定啊，20-30亿啊，
哦，啊，咱阁出配合款，咱够有钱通出配合款啦。中央钱要落来，毋是讲咱台南市政府拢连一角银拢毋免出来，伊甲咱做便便呢。台湾的政府的体制毋是安尼呢，咱若无讲出配合款出甲够，伊是一角银拢袂落来呢。哦，所以讲咱即几年来都是安尼拼出来。啊，我那感谢贵员吼替我讲讲道话啦吼，啊，我真希望讲吼咱啊市民继续支持哦，咱即款的建设的团队啦，好，建设的团队，好，台南市继续进步。嗯，当然，好，多谢，多谢，好，谢谢。来，迄个社会局，谢谢市长。这个本身吼，我那爱给肯定一下吼，伫去年咧吼，伫这个时阵吼，本身给建议讲吼，这个、台东新村吼。爱彻底吼来解决，啊，市长咧吼啊，宣示讲一定今年吼啊，要来把这个工作做会好吼啊。那么感谢迄个市长吼有迄个魄力吼，今嘛咧吼已经完成甲剩六户吼，啊，未来做一个圆满的处理。啊，本席甲你建议啦吼，因为住伫大同平民住宅这边遮的人的生活，毕竟吼事实拢无好啦。啊，无好的中间咧吼，经过咧这个88年吼，921大地震的时阵吼，才讲吼，迄个厝一定是认定是危楼啊，一定是认定是危楼啊，啊，所以咧吼，话高不离三乡吼，爱搬出去，啊，搬出去的时阵，咱即卖认定讲，得爱住伫遐里吼，较会当去领到一条补偿金，啊，咱这前后矛矛盾啊，危楼嘛是你政府甲我讲的。围楼特别当大，我搬出去啊！即嘛哦，恁要补贴的时阵，恁甲我讲无住伫遮，啊，其中嘛有即嘛吼，已经申请到低收入户吼，恁的认定吼、哦，我本身是安尼建议啦，因为剩六户尔吼，剩六户尔啊，住伫遐拢艰苦人，那我会当的时阵哦，尽量即六户拢甲因帮忙。予因安尼较紧搬出去，啊，较紧搬出去的时阵吼，咱遐嘛卖搁伫遐拖，会当较紧把这个工作做好。你咧看，咱用这个方向来努力，安尼好唔好？家己做报告吼，咱185户，啊，咱即卖已经179户有申请，啊，所以剩6户无申请。啊，即个有可能无申请的，可能是伊做讲的这个原因，有可能伊就是。迄当阵88年了，咱户籍嘛袂当阁迁入去，吼啊人，咱嘛希望伊用尽量刷走，因为惊伊危险嘛。啊，所以即几户六户啊，是讲差不多10户吼，啊因了阁有一挂疑问，啊加一挂定情的代志，咱拢会真用心啊。炸倒来咱市政府家啊，尽量吼，即六户吼，甲从宽认定啦，赶紧帮忙啦。尽量来啊，伊即、這个。适当的这个法规来适用啦。921大地震吼，伊也无适合人住，这个以华丽的仪器吼，啊，给人家帮忙安尼啦，好唔好？朝这个方向啦。你做就是讲咱这个因的户籍甲这个实际住的吼，咱是分开的补助，啊，所以因啊无住伫遐，但是户籍伫遐，咱的补助嘛是有，袂讲完全拢无。啊，所以讲一部分一部分，啊，咱来甲因到处理安尼。好啦，感谢，感谢，感谢。桂员，我甲你说明一下吼，其实咱心情拢同款啦。哦，因为你讲的九二大地震，哦，大家拢真惊吓。啊，我做市长是经历去年2002、2006地震啦。啊，所以咱嘛拢烦恼呢，讲大同也好，大林也好，平价住宅呐，万一地震倒落有造成伤亡吼，其实咱坦白讲，咱拢唔甘啦。啊，对。哦，啊，咱有哪有迄个责任吼，爱甲因解决因这个代志。所以这边台南市政府吼，有哪用尽办法啦，开1亿9000几万。这中央无甲咱补助，是咱完完全全咱市政府的经费，1亿9000几万要来解决这个代志。咱提出来条件已经比过去张灿龙市长时代好足济啊。啊，而且吼，咱第二个特色是啥呢？分足济类啦。头拄我老局长甲你报告诶，有大家无伫遮，有失职无失职，啊，你的身份是啥？低收入、中低收入还是一般户？吼、哦，也是你是干呐寄户，种种分足济类你帮忙。哦，啊，无要紧，你他关心即六户，吼、哦，咱来了解伊每一户的即个经营安怎，一定有法度通适用咱县主席的标准啦。哦，啊，但是伊若讲要要求超过
别人的迄个照顾，当然，咱、市政府可能就较无法度，这点我们请过议员了解。当然，好，好不好？多谢市长。这个公务局，局长，这个咱们溪大桥吼，迄兴建吼，地方拢一直咧关心啦吼。啊，起码咱我那边了解一下，讲迄个起码伊的进度到底是安那？是，感谢过议员吼。这个第61的咱们溪桥吼，是伫旧年吼，大概在十月的时阵吼，行政院通过咱这个可行性评估啊，正式核定吼，六栋内边兴建完成。通过可行性评估，六栋内边完成。啊，经费来47亿。啊，现在交通部咧做两项工作。第一项就是讲，伊咧做这个环境环差的这个分析吼，伊咧正咧委托这个。各部公司来做吼，啊，大家这个文件正在准备，最近就会当发包吼。环差的分析时间头要多久？这因为伊要经过这环评委员会吼，所以这时间是较歹决定啊。啊，但是两期大约大概那较紧，它应该是差不多要做好，啊，佮上新扎，应该是要6个月到9个月左右了。6个月到9个月。啊，那时间上，那是我会动的时阵吼，咱地方政府啊，那个要伊一个，叫因甲咱加速下步一个。因为即个二零七号做好啊嘛，啊，西滨快速道路伊的主干线应该108年，我那要完成啊嘛，啊，即马拄啊等这条桥要接起来尔嘛，所以这条桥吼。我建议局长吼，你原来爱较支持吼，跟中央这边遮吼来这洽合吼，哪一档的时阵吼，拜托因加加紧脚步啦。我来密切交这個公路局来这个接触。迄个来设计吼，伊的设计吼，伊是一个过境大桥，还是一个观光大桥？这伫迄个可行性评估时，咱有个要求吼，嘛是爱咱甲咱注重这个景观。这个来，迄、那个安尼，局长你请坐。迄、那个我蛮市长吼，市长，这个咱们溪吼是一个吼景色吼足水的所在。啊，这个地方嘞吼，嘛拢一直讲希望讲这个观光吼的工课吼，会当来推动，爱当带动地方。啊，这个咱们溪桥嘞吼，伊的位置嘞吼，拄啊伫咱们溪的出海口。啊，迄、那个景色咧，就是讲涨潮、退潮吼，啊，咱们溪的溪水吼，非常的清气，非常的水，啊，迄、那个鱼虾嘛，非常的多，啊，所以咧吼，地方咧有一个足强烈的要求，咱无希望讲吼，这条桥是一个过境大桥，咱是希望讲吼，是一个景观大桥，吼，汽车大桥，吼，市长你捌对遐经过，你知嘛？汽车大桥的时阵吼。拢足侪人伫遐看看这个海景，啊嘛足侪人伫遐钓鱼。啊，你若讲伫咱们溪这个所在，咱会当来甲设计做这个观光大桥的时阵哦，伫遐无论人去遐散步休闲，啊是去遐钓鱼吼，安尼会当凸显地方一个特色，啊嘛，互地方嘞吼啊带来人潮，是毋是？这个部分哦，咱这个桂员这个意见真好，吼、啊，我会反映给交通部。好，因你设计的时阵，会加啊，桂议员你的宝贵意见，加考量入面。因为地方吼，拢一条安尼吼，咧迄款吼，即个反映讲吼，先唔通做过境大桥，一定爱做一个观光大桥，吼啊带动地方咧吼啊，即个发展安尼吼。啊，而且我那要啊市长吼，做一个拜托，就是讲即、這个啊，咱过去吼，城西吼。城西有一个休闲观光渔港吼，啊，你当上任的时阵吼，我跟这王永南委员吼，咱有做位去看，啊，实际啦吼，伫迄个时阵吼，想要来设施，我即马甲想起来吼，应该有较早吼，应该有较早，啊，你若像讲即马伫这个207号啊，甲这个咱们溪桥吼，啊，甲这个西滨吼，啊，甲这个安南区吼，一定拢豆豆咧闹热起来的时阵吼。这个城西休闲观光渔港的时阵吼，拿来做的时阵吼，啊，带动这个咱们溪桥，啊，带动这地方的吼，这的一挂相关的道路吼，啊，会当来予地方一挂特色，比如讲芝麻、虾啊、啊沙巴啦吼，啊，阮土城啊遐一挂啊，会当讲讨海的人，嘛会当来啊
抓鱼来遐卖遐观光客，啊，十门客景色真水，嘛会当予地方咧发展一个观光，就是讲吼，坐竹筏吼，坐竹筏啊来伫遐游十门客安尼嘛是一个吼，予地方会当闹热的一个所在。好，迄、那个桂圆安尼好无、嗯？我会请吴副市长吼、来负责，确实有影吼。现主席的时机是比咱六七年前你第一遍带我去看的时阵，时机加好足济啊！对对对。哦，啊，第二呢，就是讲政府有闹前瞻基础建设计划。对。哦，城乡解决城乡的问题。哦，啊，我来研究。再给一分钟。哦，咱是不是吼、来研究是不是有法度通运用前瞻基础建设来的前瞻基础建设来的迄个缩短城乡差距的这部分的经费，啊，来做这个建设。安尼，还麻烦市长，你甲五五市长讲一下。啊，咱过去哦，有做一本迄个 proposal 底下哩时阵哦，我一本 proposal 时阵哦，跟即个副市长来做一个先初步的检讨了的时阵，啊，甲最后甲市长做报告。好，安尼好唔好？好，多谢各位委员。啊，本席的质询到这，感谢主席，啊，感谢罗市长，啊，感谢市府诶，即个一级主管，感谢。谢谢，我们谢谢郭清华议员今天的质询。